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某抽屉中有10张1000元钞票，6张500元钞票，从抽屉里面哈随便呢取2张出来，结果总共是1500元，它的几率是多少？好，我如果随便取的话，16张的话随便取，它有几种方法？就是16张随便取，取2张嘛。在这当中的话呢，2张加起来是100元的话，是什么情况？就是这个1000元的取1张，500元的取1张，加起来才会等于1500元，其他情况都不会嘛。所以的话呢，你取2张加起来是1500元，它的方法数的话就是这里取1张，10张里面取1张，而且这里的话6张也取1张，这样加起来就会等于1500。好，那这个方法数有几种呢？这是10的6嘛，这是60。那这个呢，方法数多少呢？2×1/16×15。2×1=28，16。所以哈，这个 A 这个事件的几率哈是多少？发生 A 这个事件的几率就是 ns r 分之 na 嘛。那这个等于多少？8×15，那这60。好，那我现在来看哈这个，2×1 啊，这多少呢？这个是15约掉的话呢，这个是4的，哦，60是15的4倍，4×1=12.8，所以是1/2。所以这一题哈，应该要选 C，1/2。